因为茶被誉为墨脱的金叶子嘛，就像今天这个下雨啊，其实平时也下，他们都会去采茶，他们不怕辛苦的，早上早早的就去了，有的还头上带着那个头灯都去采茶。我们墨脱县这个茶产业呢，试种于2011年，这个试种效果呢也是非常好，所以我们在这个原站工作组的大力推动下呢，从这个2012年开始大规模的试种，目前呢这个种植的茶园有103个，总的种植面积有1.9万亩。